进党打破纪录，突破台湾民主选举中8年执政的魔咒。不过从选票中可以看到，超过半数的选民期盼下架民进党，赖清德在险胜中上台，即使少数总统，国会也没能过半，接下来的执政如履薄冰。2022年地方选举就已经看得出来了，就是这个，我想台湾下架民进党的声浪其实还是非常的明显，只是我觉得说它其实还是因为就是三角都的局面，它其实让三分天下的情况之下，当然赖清德或者是赖清德本来就有他的基本盘或是所谓年轻人的支持者的情况之下，当然会还是比较有利。这一次能够绿营能够赢，主要的我认为呢还是基本盘的关系，因为在中美对抗的框架之下呢，包括这段时间过去这几年里面，很多经济上面绿营很喜欢说的这些数字啊，其实很多是来自于在中美对抗之下的这样的一个大国际大的局势。所以你说究竟国内的这样子一个三角的关系，还有美中台三方的关系哪个影响比较大，我觉得大的局势影响是比较大的。摊开选前各家知名传统民调，趋势皆为赖清德领先，侯友宜居次，柯文哲敬陪末座。不过为了避免被气爆，民众党拿出跟各家数据差别甚大的内参民调，强调柯营配才是最有机会下架民进党的组合。市长跟我们挥挥手好不好？会把电话给柯文哲吗？我们认为罪魁祸首就是黄珊珊拿出来民众党的假民调欺骗台湾的社会大众，他竟然跟柯文哲表示海水退了才知道谁没有穿裤子。所有台湾的民众现在看清楚了，真正没有穿裤子的就是柯文哲主席跟黄珊珊。我们没有花20亿，但是我们绝对让台湾有三分之一以上的人心都站在我们这里，对不对？大选结果底定，从整体选况来看，台湾已不全然是蓝绿当家。在这种情况下，学者建议有必要思考改变制度，选出最能够获得多数选民支持的总统人选。你可以发现这几年的一个状况之下呢，赢者通拿的这种情况呢，变得制衡的力量没有办法发挥。如果可以发挥那个制，其实是更能够反映民意的，那也可以避免这样的情况。当然我另外一个要讲的，就是过去多年包括我自己还有很多人都讲过一件事情，就是国内既然有这么多的选民，他有第二选择，我们何不采纳像法国这些欧洲国家所采取的两轮的投票制度。换句话说，第一轮的这个总统选举完之后，如果我们不推动内阁制，至少你在总统的选举里面第一轮前两名到最后再一次决选，你过半了才算数，那也使得这个总统当选人他可以取得比较高正当性的民意基础。我觉得这个是可以高度可以思考的。我要在这里谢谢金主席给我这份恩情。国民党总统大选再度失利，比较难获得年轻世代的认同是关键因素之一，为此党内也陆续发出了检讨改革的方向。我想我们应该更接近这个年轻世代，对他们多一些理解。那网络的世代信息传播很快，那年轻朋友要的不是一个家父长式的，而是你跟我是朋友，我们可以讨论事情。那我们也希望说年轻朋友可以对国民党多多指正。经过这次选举，虽然立法委员的选举有一些成长，但是因为掌控国家机器啊，我们最怕就是危机的到来。但是为人民奋斗打拼，我想国民党不会变，我们会始终如一，跟人民站在一起。接下来的4年，立法院党团两大一关键，未能过半的民进党无法再以行政以及立法绝对配合的优势强行通过党议政策。不过民众党作为关键少数左右政局，如何不让选民留下小蓝或小绿的印象，平衡立场将是最大挑战。